Hello， 各位大家好，我是上班不要看的呱吉，今天是我们的新不是新资料夹，今天是我们的呱吉电台 EP 175，今天主题叫做目前可知呢这个食物中毒的几率，目前可知食物中毒高几率为食物引起，好、哦，这个句子应该听起来很奇怪，对不对？我也觉得很奇怪，因为它就是媒体的标题啊，哈、哦，就前阵子不是发生了宝林的那个食物中毒事件，就是有人呢跑到这个信义区的 A13，哦，就是一个百货公司，它的地下美食街，然后吃了一个叫宝林的一个地下美食街的餐馆吧，然后里面是卖那种马来西亚的美食，然后呢一种粿条哈，龟阿条哈的这种炒龟阿条的这种食物的时候，发生食物中毒的现象。啊，那时候其实就有个记者，他就写了一个标题，叫做“哎，目前可知哦，食物中毒哈，高几率为食物所引起”。当场大家心里有一种想说，哎，那谢谢你哦，谢谢你告诉我食物中毒的原因是来自于食物这样子、哦、不是来自于被人家殴打或者是出车祸、哦、这个真的是太谢谢你的这个科普教育这样子、哦、蛮好笑的啦、哦、好了，那个这不重点，重点是、其实这个等一下还会再聊这个话题，但我今天先破题一下，免得大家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写这个东西，没有在影射什么特定的事件、哦、就是单纯就是聊到这个话题。那、我想先开场，先想聊一个很无聊的事。那这个很无聊的事情，我想先讲，大家，我不是要评论这个事件本身，而是那个事件当中有一个小小的状况，我觉得一般人都没有提到，我个人觉得非常的奇怪。前阵子不是有发生什么蹦板去踢爆有佛西什么一番赏，然后之后呢，他又跟着讲说那个反骨啊，然后收钱啊，说要收钱，不然不帮忙解决问题啊，然后呢还拍这个恶创影片啊，然后嘲讽他、啊、等等，他都觉得是不是很开心，然后于是呢又引发了孙生半夜发现洞，然后呢把然后 tag 他的经纪人哦，然后或者是联络窗口，然后就是然后呢发出了一些很生气的怒吼，最后两个人还上 Toys 的直播，怎样，发生这一连串的事件，我们要讨论这件事情当中谁对谁错了，但我觉得也其实也是有要，但是不是跟大家想的不太一样，就是我觉得这件事情有一个很怪异的地方，就是我一直不想聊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它是很无聊的，没什么社会价值，没什么值得讨论，没有什么讨论价值的一个事件，很无聊，对我来说。但是因为我今天下午无意间啊，我看到了，就是说勾起你心中的恶，我很久没看这个频道了。我正好不小心就看到一小段，大概其中一分钟的内容。他里面提到的就是说，他讲到了一件事情，就是他觉得在这个事件当中，反骨也没有那么大的错、哦、他觉得他们的立场也没有太奇怪，他觉得问题的关键都出在经纪人身上。然后，那他觉得蹦板呢，这个人非常有正义感。哎，这个他这一句讲法，因为我就只有看那一分钟而已。他讲到这一段的时候，我突然之间有一种强烈的感受，很想讲一下，就是我记得其实一开始好像孙生呢，他其实 tag 他的经纪人或者是那个联络窗口的时候，他有抱怨了一下，他觉得哇，他为人一身正义，没想到就是因为有人沟通失误，没有把话好好讲，所以才会造成大家对他有这些误解，所以其实不是很开心。在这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几个台面上的网红啊，然后这些有名的人物，大家在空中吵来吵去。那但是因为我其实有看一个东西，在这个整个系列蹦板影片啊、UFO 系列的东西啊，我通通都没看，我只有看一个东西，就是那个谁，酷炫他的澄清影片，那一支我有看，那支影片呢，他其实有把他们经纪人或者是联络窗口，他跟对方联络的内容哦，就是那个讯息的内文，把它po出来。我看到那个内文的时候，我当下有一个感受。就是其实那个经纪人是整个事件当中脑子最正常的人。我说真的，因为我觉得他所讲的所有话都是正常人会讲的话。而这整个事件当中，我觉得包含那些不知道在发什么脾气啊，什么搞什么踢爆啊，然后呢诈骗啊，哦，这一切的全部的一切，我觉得大家都有一些很离奇的思考，然后包含勾起你心中的恶也是。哦、什么叫做蹦板很有正义感，像我锄奸扶恶都不收钱什么之类的，我觉得超奇怪的。这些人的想法我觉得都有很多价值观偏差的地方，只有那一个经纪人，我看他的讯息内文的时候，我发现他其实从一开始我可以知道他为什么会写那些内容，因为一个陌生人不知道他是哪来的人，他传了一个讯息说，哎，有佛系诈骗，我希望你去帮我踢爆这件事情，
因为你不知道这个讯息来源是真是假，这个人你根本也不认识，你没有帮他为他的任何讲的内容去背书，所以这个情况下我觉得任何正常的人都会采取一个防守的态度。 OK， 我没有说你讲的一定是错的，我也没有否定你，但是问题是呢，我们一切都要经过查证，那在我能够确保我方的立场绝对安全 的情况以前，我一定是保持非常防御防守的态度，避免我们不小心陷入到一个更奇怪的一个危机里面去。其实你看他所有的发文全部，我用一个中国人的讲法是智商在线的结果在这个事件当中他居然变成坏人。你知道我当下其实我仔细的回想起来，我觉得这是不是就是现在这个社会的现象，脑子越正常的人越很难活下去。其实我们只这个社会是不是现在你要有一点点离谱，有一点点不要脸逞勇斗狠，你不能用正常人的方式去生活，好像 你现在是在一个核战后的一个世界末日的一个，就是你知道像疯狂麦斯那样的世界里面，你一定要用最野蛮的逻辑去对抗这个世界，你不能跟文明人的方式去做事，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法律秩序全部都已经崩坏了。 OK， 我们觉得数位发展部做得不好，于是有人拿着散弹枪去他门口开枪，那个新闻底下我看好像500还是1000则的留言吧，全部都说他是个大英雄。靠，这个世界这个逻辑真的对吗？不是才在说讨厌黑道吗？不是说讨厌违法的事情吗？我突然间有一种就 对这个社会有一种，你知道有时候我都觉得内心有时候我常常产生的一种忧郁感是不是来自于我对这个社会的失望，有一种就是 我其实做什么都没有太大意义，反正大家都疯了。哎，欧尼2535他说啥，他说哎，会看完500到1000则留言的人也是疯的吧？我当然没有全看完，我快速浏览，好不好？这个我这个读阅读的速度超快的。我看一下总留言数量，然后呢，这有点像抽样法，你知道？500则的留言，我头看一点，中间看一点，尾巴看一点，我大概抽出其中100则。这100则假设有90则，其实都是在骂人的，那我就可以合理估计，其实这500则留言里面有90%，其实基本上有450则可能都是在骂。对吧，这个是很简单的捉放法啊，这个数学都有教过的啊，这就是我阅读这个舆论的方式嘛。如果你要跟我讲说哎，邱威杰你这样没有全部看完，然后你直接下评论，你这个人这样齁、哦、你这个这样不对哦，我跟你说我这个叫科学好吗这真的是科学好吗？哦，好好啦，就这样。我其实这部分我只有讲到这里，就是我没有要去评论那么多的细节，我只要单纯的讲，其实我觉得那个经纪人在我的眼光里面，在我的角度里面去看，我觉得他如果今天是在我的公司或在很多正常人的公司里面，他不是他没有做错什么事情，他没有做错事，我觉得他所讲的所有话都非常的合理，捍卫他老板的权益，然后呢避免老板陷入危机，我觉得他做的都是对的，可是结果他老板还是陷入危机了，因为遇到了一群疯子，太奇怪了，真的太奇怪了。好了，那个聊点比较轻松的事情。我你知道最近不是那个周楚除三害非常的红嘛？那我一直没有去看电影，因为我也是一样用科学的方式就是判断我到底有没有需要花时间看。就是我身边其实很多朋友会对这部电影说出评论。那这些朋友你们当中可能有100个人，这100个人里面呢，其中有一些人是狗，有一些人是人。我以前曾经讲过什么是狗，什么是人，就是你知道在一群人里面，有一些人我会认为哦他品味挺好的，然后呢就是他讲的话，我觉得跟我
价值观比较接近的，所以他在我的心目中他是我这个世界里面的人，这是相对的一个观点，就是可能他在别的世界是别人的狗，但是问题在我的世界里面他是人，他是人类，他的话是人话，所以我可以听。但有一些人、哦、是狗话，他讲是狗，他讲的是狗话，就是他的价值观跟我相差太远，所以他觉得好看我很可能会觉得不好看、哦、我把人去把这100个人区分为人跟狗之后，我发现狗到底是说好还是不好呢，人说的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比如说人都说好狗都说烂，那我就知道这东西铁定是赞的啦、哦、对不对？有没有可能人跟狗都说好呢，也是有可能，这铁定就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超级作品，超级杰作，超级名作，就是这个状态。但是如果是反过来的一个情况呢，狗都说好人都说烂呢，那我就会说啊，干，那这东西铁定我不能看。我必须要说周楚除三害在我同温层里面、啊、我看到的那个人跟狗的比例大概就是第三种情况，所以我就会觉得说这东西我不应该需要花费时间去看，这个就跳过了。那因为我没看，所以我不能评论它的内容，因为我如果真的要评论说它好或不好，我铁定是要怎样，我一定要真的看过我才能讲，所以我这不是我个人的意见，单纯只是我在讲我不想看的原因。 OK， 好，那接下来就来了。然后呢，这几天我遇到东野，那东野就跟我讲说，哎，我觉得、哦、你要看一下周楚除三害。我说什么意思，你觉得好看吗？他说不是，你要是没看，因为这个很流行啊，你没看就没有跟上年轻人的流行。我当下有点不以为然，但是我也没有打算要反驳他，但他还是很想说服我说你可以看。他说我跟你讲，里面可是有王静的口交画面 哦，他想要用这个来勾引我。哇，你看过王静会口交吗？不可能吧。我当场就说什么意思，王静真的有演就是很拳拳到肉的口交画面吗？他说其实也没有，就是可能好像是在一个窗户有一个剪影、哦、不是真的那么的明显。我说干，那如果只是窗户上面的一个剪影的话，你怎么知道他在口交？搞不好他是在跳舞啊，沙里红巴嘿哟嘿哦，这个星爷也跳过啊，他搞不好就是嘿哟嘿沙里红巴嘿哟嘿，他就只是这样跳而已，你怎么知道他到底在干嘛？没有道理、哦、但是回想起来这件事情，我后来就跟东野讲，但是我猜这个东西一定很不重要，因为周楚除三害，因为最近在中国很红，然后台湾也跟着大量的讨论，所以呢，有很多人都把一些精华片段，然后剪到了那个网络上。我从头到尾都没看到王静的画面，就是那些人家剪的一些片段，然后呢讨论的内容，从头到尾都没提到王静，所以表示王静在这个电影里面的角色一定超级不重要。就算有个口交，我怎么可能为了这件事情被说服去看？是觉得我有多低级？就是这样哦。对了，没错，阿雄说哪里来的骆驼客？反正我就是觉得，想要叫因为王静来叫我去看这部片哦，真的是不太可能啊，不会做这件事。好了，那我这边想要有一个会员的留言哈，这边想要稍微回应一下，那也会跟我后面的内容其实有一点关系。这个叫做混泥土的泥哈，他说：“哎、欸，亲爱的老板，最近遇到一个让我苦恼的事情，希望可以听听老板的想法，感谢。”好，某一天我在驾驶座哈，看到那个在驾驶啊，某一天我在车上哈，看到驾驶座的我爸，他在和某一个陌生人传赖，内容大概是呢，对方发了几则语音，那我爸就跟着回了说：“宝贝，我下次会改进，听到你的声音我都晕了。”当时我妈妈就坐在副驾驶，然而呢，这已经是我爸第三次出轨了。我还记得我第一次呢，是在我大学的时候，我妈也许是为了小孩，也许是因为她没有经济独立，又或者是害怕万一闹大了亲戚们的眼光，所以我妈呢当时还跟我爸一起跟我们小孩子解释说，我爸爸真的已经认错，真的不会再犯等等，要我们之后呢还是要尊重爸爸。那个晚上我一个人躺在床上无声的哭了一整晚。而后续呢，我妈妈也因为我爸出轨，加上和我阿妈长期以来的这个婆媳关系，到现在还在看精神科吃药。一直以来呢，我对他人的感情的态度就跟老板一样，那就是不做出任何对错的评价。当下看到我爸又在和别人传那样暧昧的讯息，我也想这么说服自己说不要做任何的评价，但我好像无法，毕竟那是我爸，而他正在伤害我妈。一路上我思考着是不是应该郑重的找我爸聊这件事情，或者呢是不是应该告诉我妈，但告诉了又如何，是不是只会伤害到我妈呢？而且我真的能改变得了什么吗？我爸爸也许还是会继续出轨，我妈也许还是会选择继续内耗，也许他为了、哦、就只是为了要维持表面的和平。站在晚辈的角色，或许也没有资格去过问或质问父母的感情，毕竟我们都不是他们俩其中一个。但看着妈妈是这么温柔的对待我们和爸爸，而爸爸却继续干着伤害妈妈的事情，我自己心里实在是难受得很。
我只能告诉自己再努力再认真一点，等到有能力给妈妈买一个套房的时候，至少当她需要的时候有一个可以让她暂时离开现在这个家的地方。那我谢谢老板 看完这么多，我想知道老板如果 是你的话你会怎么做呢？还是有什么思考角度可以在真的有改变能力之前让自己舒服一点？感谢老板，我爱你啊。那我跟你讲哦，我一贯立场你已经就知道了嘛，对不对？我一向不评断别人的感情，但是问题是因为这个有点不一样，这不是别人的感情，这是你跟你爸爸之间还有你妈妈的关系，所以这个完全我觉得是不一样的一个课题。 你在你的心里面你对你妈妈感觉到很过意不去，你觉得你妈妈受到非常不公平的对待，你妈妈为了这件事情正在受苦，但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没有很建议你就是这个时候去找妈妈谈，因为你妈妈可能根本没有办法解决这件事，没有解决这个事情的能力，所以我觉得其实你也无需要帮他们做任何的决定，因为你跟妈妈讲就是逼迫你妈妈一定要做一个决定，譬如说你妈妈知道这件事情，那她要选择忍耐当一个笨蛋，还是要选择当一个勇敢的新时代女性，然后从此切断跟这个家庭的关系，然后呢成为一个独立自主的一个女人这样子。你逼你妈妈做这个决定，这个我觉得不见得是对的，这件事情终究我觉得最大的关系者是你爸爸跟你妈妈，所以我不觉得你需要跟你妈妈谈，但是我觉得你可以跟你爸爸谈，我觉得你会有做这些思考写这段文字给我，你已经是个成熟的人了、不管你现在几岁啦，我觉得你一定有相当成熟的一个心智，在这种情况底下对这件事情你有你的看法，因为你爸爸伤害你妈妈，你需要得到一个答案一个解释，我觉得非常的合理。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你去找你爸爸好好的沟通，我觉得其实也不一定是说你要说服他说、爸爸你别再搞了，你也知道不一定做得到这件事情，如果可以的话他妈妈当年声泪俱下说哦，请你们原谅爸爸的时候他就改了嘛，对不对？他没改，所以我觉得你这个时候跟他讲他就真的会改吗？我也觉得很困难，但所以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觉得你需要了解这件事情，这个才会让你真的心里面会觉得好过一点，也许也不会，这会是你人生可能甚至于可能是一辈子的一个课题。也许有一天你真的赚到钱了，你可以让你妈妈有外面一个安身立命的地方，让她也可以栖身的场所，可这问题仍然不会有解决，因为你妈妈不一定会接受，就算你妈妈接受，她可能一辈子都为这件事情感到受伤，觉得痛苦，觉得自己没有归宿，觉得自己是一个 有缺陷的人，没有办法。但我觉得你值得这个答案，所以你就去做吧，就这样。那我觉得我顺便就想提一下啦、提一下宜萱您问了一个问题，说为什么要在老婆小孩面前传讯息，我觉得这问题很有道理，但是其实也没什么意义，原因是因为他爸就是会做这种事情的人，我们都知道这件事情不对嘛，但是问题是他就会做嘛，有什么办法呢？好啦，那我觉得齁，接下来那 我正好就想讲一个我今天看到的东西，就是六王呢他在一个人的粉专、发了一篇贴文，写得很长、大意上就是在讲，就是说他因为最近呢前一阵子离开颜色嘛，那离开颜色的原因我其实不太确定他没有公开交代什么，那所以反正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迪拉、就颜色的老板跟六王的关系、所以他们没讲的话我不会帮他们讲啊，他们就算讲了什么我也不用帮他们多做诠释，所以有兴趣的话自己去就看他们到底讲了什么，我不知道啦，其实 我没有很研究、但作为朋友当然是有跟、迪拉聊过，但那不是我会跟大家讲的事情、可是我觉得不用管他跟颜色之间什么样的关系，其实我觉得 这段时间以来其实我一直看到就是各种对利友王非常该怎么说呢，就像是我现在这个标题，目前这个标题，今天的这个标题叫做目前可知食物中毒高几率为食物所引起、那这个我们都看到这个标题非常的愚蠢嘛。前阵子还有另外一个很愚蠢的标题是一时之选，在这一次的新资料夹里面有收录，大家可以去听一下。好 OK， 就是你可以感觉到一件事情，就是媒体呢其实自从利友王呢发生了就是、外遇的事件之后，其实各种落井下石，然后甚至于其实我觉得非常昧于现实的一些报道不断的发生，甚至最近也连续好几篇，我每次看到都有一种觉得哇真是荒诞不经的，真的是非常的荒唐。当然我知道就是说作为就是利友王呢就是在这个感情关系当中背叛他的老婆还有甚至于他的小孩、可能还包括他养的狗、
这件事情可能真的不是很好、哦、要受到谴责跟惩罚，那这也是在所难免的事情，他必须要这个咬着牙忍受这一切，承受这一切，我觉得都可以 OK、哦、可是问题是媒体很多报道的方向呢，我觉得其实非常的不公平。我举个例子来说，其实颜色跟猎王我觉得他们算和平分手了、哦、就是分手了嘛，大家各自有各自的想法，所以我们就分开来。我不会因为说迪拉是我的朋友我就要帮他特别讲什么，我觉得他就是一个两个人就是分手了就这样。那猎王我一直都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才华的歌手，其实我觉得没什么好嘴他的，然后呢 在才华这个层面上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优秀的歌手，得过金曲奖，而且我觉得实至名归、哦、我也很喜欢他创作的很多内容。然后呢我们看到媒体报道都讲什么，讲说谈论他跟他老婆之间的关系、哦，那在 这件事情上面，其实猎王有说一句话，他说、哦、我老婆是一个很酷的人、哦、可能是世界上最酷的，但不管他一直要强调就是说他老婆不是一个弱女子，是一个聪明能为自己做主的女性，所以他如果想说什么话他的嘴巴会自己帮他说，那如果有任何感情上的问题，那都是他跟他老婆之间的事。然后呢有曾经有酸民可能讲说，哎，你以前写过就是跟老婆有关的歌，在歌词里面讲到 你很爱你老婆或怎么样的，那是不是这一切都是骗人？他说对， 我如果写过就是很爱我老婆的歌，那是因为那个时候我真的这样觉得，我发自内心的写出了像这样我的感受、哦、但是我后来搞砸了，我就搞砸了嘛，我没什么好解释的，我就是搞砸啦。那但是不表示我当时写我爱我老婆的那个心情有在骗你或者是虚假，那就是当时我内心真正的一个反射，然后我做出了像这样的创作啊，不就是这样。然后他提到的就是说，我觉得其实你可以看到最近的一些报道，他的脉络就像是这样，曾经是金曲歌王、哦、非常好像在一个金字塔的顶端，但是跟他的前东家解约，哇，落魄，然后呢跑去开 Uber。这个我以前有帮他解释过这件事情，我知道他有去开 Uber， 可是事实上他也早就公开讲过这件事。他开 Uber 不是因为说他需要钱，他单纯的是怎么样，他就是一个怕没事做的人嘛。然后所以其实就是反正你知道音乐人一年365天也不是每一个时刻全部都在创作，有余暇的时候啊，我开着车也是开着，那我干脆顺便去开一下 Uber， 他可能就你知道吗，想做一下这件事情，那是他家的选择，他做了，他真的做了这件事情。但是他其实就写了说，哦，他跑去开 Uber， 跟前东家分手，然后呢最近甚至于呢还 很心酸的就是把他的车给卖掉，把车卖了，居然连猎王都在搞这个回春丹的梗、哦、把车卖了。那 下一步是怎么样，把他的房子整栋出租吗？我不知道。但是这 整件事情就是他的那个叙事，那故事的脉络就是想告诉你，你看这个人猎王多可怜，外遇之后哇，人生跌到谷底，开 Uber 被前公司这样子，然后扫地出门，然后呢最后连车都没得开了，干嘛拿去卖掉？他卖掉什么原因？他可能就是不想开 Uber 了嘛。我自己也没有在开车啊，我也没有车啊，我很多年前就把我的车也卖掉了，我创业的时候就把我车卖掉，但不是因为我缺那个钱，是因为啊，我就是真的觉得我也不需要开这个车，在台北市哪需要开车啊？在台北市除非只有一个原因，我讲过两个原因啊，会需要开车，一个情况是你有家人，譬如说小孩父母需要照顾，然后你要开车载他们上下学啊，看医生啊、哦、你觉得开车很重要， OK， 我觉得这个值得。第二个原因就是你想要把妹，因为把妹的时候有开车真的比较帅，可以去比较多地方，所以比较 好，如果你是为了这个理由的话， OK， 我觉得开车有正当性。可是在台北除了这两个原因之外，开车都是浪费钱，没有任何的意义，所以我觉得有什么好去在那边多做解释的。讲了那么一堆，我觉得猎王今天真的是写了一篇长文，有点像反击这 整件事情。虽然我觉得他的语气并没有非常的凶悍、啊、就是一副就是干我怨天怨地、哦、怨媒体记者、哦、也没有到那么严重，可是我觉得他的确就是提出他的指控，就是说你们是懂个小，这个前面大概四分之三的文字大概就是在讲这个啦。最后一段他提到的就是说，好啦，反正管你们那么多，我接下来会推出我个人全新的一些其他的创作，跟 Pink Chen 啊、哦、Gummy B 啊，然后呢一起做一些全新的有趣的内容，在这里是非常的祝福他啦。
那他其实昨天还是前天吧，释出了他一首新歌。这首新歌呢，据说他是一天之内写完，然后一天之内拍完 MV 直接上架。哎，剪接不是很容易的一件事情哈，就拍很简单，但是剪可是要花时间的。所以我觉得他可能就是maybe 就是很快的把他生活的片段直接就是瞬剪完成，然后直接变成了他的 MV。 我觉得录音的品质呢没有到非常好，毕竟是一天完成的事情嘛，所以我觉得有点还有一些我觉得可以做得更好的地方。但是我觉得跟以前的猎王有些不一样，有的人说那就是以前的猎王，我觉得这个说法绝对昧于现实，那绝对不是以前的猎王。这首歌我现在还很难评价它是好是坏，但我们一起来听一下，然后呢我等一下跟你讲一下我对这首歌的看法。这首歌呢就叫做陪我过假日啊，那我们一起来听一下。Everything that's happening to you is God is processing. Every difficult moment you're having, He just processing you. That's all He doing. Everything you're going through is preparing you for what you ask God for. Everything that is happening to you is God's processing you. 干嘛要唠英文？夜深人静。Code.这就是聪明决定的爱情，聪明决定的自由，放荡不羁，拿着武器，那是 Vera 婉婷送我的礼物，那是我开始的一个契机，我把它摔坏，陪你过假日，那一个假日，那不是假的，那是不假思索的反射动作。虎哥问我昨天晚上有没有睡好，我说没有，昨天晚上睡在万楼，一个人旁边睡着狗狗猫猫，他把叫宝贝，今天突然叫我六，突然改口让我感觉到脸部神经全部都爆炸，我是说瘫痪，脸部神经全部不停是幻，像是你的左手的无名指，我是一个莫名其妙的无名氏，流亡的孩子不姓王姓李，小李子本无一事本无一物，何处惹尘埃你来告诉我，常常打扫常常祷告常常打扫，对谁祷告常常打扫常常拖地，把那些尘埃全部都擦去，把污点全部都擦去，把所有误会都解开，把所有内衣都解开，没穿内裤，没穿裤子，那是因为还没有洗好，我一直三天两头三地两边跑，一直跑一直跑一直咆哮，一直内心里面澎湃像是大海在翻搅，嘿，翻搅翻搅，那天晚上点了10颗水饺，我自己吃了8颗，另外2颗分你朋友，想要回家跟你睡觉，带你回家，回到你的旁边，回到你的臂弯，我是一只流浪狗，紧握紧握还是比不上你的嘎子，我比较暖和，我比较奇怪 fetish， 我半夜不睡 do your dishes，那不是你要的，是我自己献殷勤啊，陷阱的陷阱里啊，陷阱的流里，黄河入海流，黄河不是我的家，银河才是我的归宿，成为宇宙里面一颗亮点。Shout out to Softly Pata， 杜镇嘻哈大帝国，我们才会相见。We did it， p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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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ass， You didn't show me your ass， 真的没有，真的没有，真的没错，是真的好吃，真的没错，是真的好吃，真真假假，色彩莲花。Shout out 大鸡，无遐大鸡是要安怎，但是无遐紧，迄代表咱胆大心细。我兄弟输一个，我不要太着急。Everything is looking good， everything in its right place， everything 拢是过程。I hope so。我知道，我知道，一切都是过程，宝贝，我爱你。当然就是很难过的过程，很难的过过山洞的火车，回家当爱一朵，当爱一朵丢，丢掉全部的家当，还有家具，那些都是花钱买来的，那些都是我花心血流汗所换来的，所以，唉。Code， 我觉得蛮有趣的。我觉得这不是大概可能最近这两年的猎王，我觉得它是有差别的。网络上现在最大的吵架的题目之一就是到底有没有在，你知道吗？有没有 pink chain， 有没有 pink chain 的感觉？我是站在其实是有的，绝对有受影响。我认为说你看这个不可能没有吧，你在那边胡乱我。我觉得不管是就是那个 free 那个很 free 的感觉，就是那个 flow 很 free 的感觉，还是包含就是说，其实我觉得他的器乐跟人生的 balance 的做法，我都觉得其实跟 Pink Chain 其实蛮像的。如果你去听他，就算是早期的作品，什么沙发王的时代，其实我觉得其实他的器乐跟人生的 balance 是做的比较 50-50， 比较50-50% 的那种感觉。然后呢，编曲也可能比较丰富一点点。但这首歌可能是因为他做的时间比较短，但是其实也可以感觉出来，就是说其实在这边其实人生的表现力，这个时候是很明显的，是在那个 beat， 在 beat 上面。我觉得这个做法比较像 Pink Chain 的做法，而不是以前猎王的做法。我个人是这样觉得啦。哦，然后，但我觉得蛮好玩的。
很期待他接下来可以做一些有趣的事情。当然你就我心里虽然是站在就是说，哎，我觉得这东西绝对有受到Pink Chan的影响。那受品Pink Chan影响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其实有点难说。因为Pink Chan其实是一个没有受到市场肯定的一个歌手，我个人觉得他非常的天才，我也很喜欢他最近的一些创作。他最近有一首 MV 是在那个 山上，然后拿着一个麦克风从头唱到尾，那个我觉得就做得非常成熟，他把他的风格已经玩到了一个极致，我觉得做得真的很好。但是我忘了歌名，对不起，干，我应该有放过吧？这一首吧。我是不是放过这一首？溜走天河边缘，游着泳着游泳昼泳夜守在门边，所谓双面刃，水中明月，几千个前 pass， 几千个年以前，几千个天，另一边的仙，他们知道小姑想品尝拼唱的香菇还有星星肠，我只好现钱，我只好书写，我好想哭呢，唱出粗唱舒畅书解，像是在往里血管书写，你无法抵抗切线，它透出光线，先加诸注解，让你来心到，这不是在自吹自擂，而是一种喷出文字虚无掉的 freestyle， 把不必要的急躁给吹飞烟灭。妹妹在这天命，这违背天性，你不得不相信，你得相信。你过一阵子，我讲真的，你真的会不得不相信。水泥钢筋，一都看我绑紧。你我间的心房，想提防挡，建立提防挡，激浪延缓冲击，直接撞在你心上。也要冰上叶子。在这边跟你们讲一下，你们可以开始传一场，要有花园，整间丝绒的窗帘，放一些思乡和乡愁的音乐，把深情风流倜傥留给后生晚辈，戏是演了一场一场，一直在隐藏，他寄养记忆流淌，寄出遥想，寄往后放放放放放放放在前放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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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放Illegal, smoking on the green, we high like the Beatles. 一个人的 road 比你 single desert eagle. 干娘你们都太炫，我被你气走。Yeah yeah, green to fly, it's illegal. Smoking on the green, we high like the Beatles. 一个人的 road 比你 single desert eagle. 干娘你们都太炫，我被你气走。好，来自 Pink Chan 哈，啊，给大家就是比对一下了，但我觉得这是一个。最近我个人觉得非常，觉得他真的是做得非常好的一首歌，但我觉得他其实严格说起来，他没有目前啦，目前为止，我未来不知道，还没有得到市场的一个肯定。然后，可是我觉得他是个很天才的，因为你听了他几首创作，会感受到那个天才。我觉得过去这一两年，那个，你可以从那个谁，六王他的一些言谈当中，可以感觉出来，他也觉得Pink Chan哎很天才呢。他多次曾经就是公开的赞扬他，觉得他非常的厉害。所以他最近又讲说要跟他合作。所以我觉得在这段时间里面，你说他有没有真的觉得说，哎，他好酷，然后我也想要做一些类似的创作，有没有可能？我觉得当然是非常有可能的。那我觉得这有什么不对？就是所有的创作都是像这样。你这个时期汲取这个部分的养分，下个时期汲取另外一部分的养分，然后不断的往前进，就会变成全新的自己。我觉得这个就是我对猎王的一个期待了。反正就是我跟你讲，管你那个网络上新闻上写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我对猎王充满了期待。我希望他可以接下来呢做出更有趣的作品。离开了颜色哈，这个对我的朋友迪拉来说，终究也是一个感伤的事情嘛，对不对？但是问题是呢，但是我觉得对于台湾的音乐圈来讲，是不能够是
如果失去了像猎王这么优秀的一个人才，那才是最可惜的一件事。所以我希望他可以真的做得好啦，就这样。然后呢，在这边也跟那个谁，刚刚是有那个谁啊，那个 CK 啊，是不是？他说谢谢大家啦，哦，你想好好，今天晚上如果心情有什么不好的地方，就跟我喝一杯啦，哦，希望你可以心情赶快好好一点回来。那这个蔡协峰他说啥？他说刚才老板哪时有机会找陈陈迪拉，哦，再来直播？我一直都说会，可是一直都没找，我是不是一个混蛋？哦，因为我跟你讲，我们在搬家，搬家之后，因为我不可能叫他们来我家直播，我家这边空间不太能够容纳三个人，所以一定要在我们公司。啊，在我们公司的话，要等我们公司装潢完啊，哦，因为我们公司其实我到现在都没拍开箱，对不对？我们已经搬去那边一个多月了，为什么都没拍开箱？因为其实我们还没有装潢完，等我们把那个东西搞定，就会邀请了，好不好？然后呢，杰里说：“老板晚安，好，草东和满岛光，你决定好要看谁了吗？”我跟你讲，我没有决定，因为对我来说，我喜欢草东多于满岛光。可是呢，满岛光下一次来不知道是什么时候，虽然草东下一次演唱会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也不知道我买不买得到票，但不，这不是重点，重点就是，我觉得两个对我来说都有点难得，所以我现在到现在我还在想啊，还在想，没有答案。那石原哈，石原他说：“郭老板晚安，昨天是我的老板钟佩玲议员的生日，可以帮我跟他说声生日快乐吗？他祝你们都很爱他哦。”哇，怎么办？真的，我一定要跟钟佩玲说一声生日快乐。他是我一直觉得，我曾经公开讲过这件事，我觉得他是台北市议会里面我觉得最有气质、最漂亮的这个议员哈。然后如果他的助理在这边，还会特别就是留言说希望他生日快乐，而且还说他们都很爱他，那就更表示就是我观察到的，就是他很有气质，这件事情不是虚假，不是什么假面的，就是真的发自内心哦，这棒啦，哦，棒，就这样啦，嗯，好啦，啊，我们回到那个龟阿条的话题哦，龟阿条的话题，顺便再来聊一下。这个龟阿条话题，我就想说，那个这一次的封面就在讲那个新闻的标题嘛。我觉得这个新闻为什么会让大家觉得非常的恐怖，是因为那个距离非常非常的近。那个距离很近，不是说就发生在比如我家巷口，不是这样子。如果今天这一个食物中毒事件是发生在比如说一个摊商，那个摊商呢，平常可能卫生习惯不是很好，桌面总是脏兮兮的，然后呢，抹布看起来好像一百年没有换过，然后呢，上面充满了污渍，然后洗碗都是蹲在地上洗啊，然后呢，那个洗碗的水都不知道有没有换过。如果它是一个像这样的摊商，然后发生食物中毒的现象，大家可能就会觉得说，哦，这是摊商管理的问题，然后呢，他也会觉得去吃的人可能自己没有注意到这个环境的整洁，这地方看起来就是很脏，所以呢，你去吃，哇，你活该哦！大家可能心里会觉得这是一个食安问题，是一个卫生问题，是一个需要检讨的问题。如果出人命，他也应该要有人出来负责，大家这个正义感基本都是有。可是你不会觉得有那么强烈的恐惧，因为你知道你可能不会做这种让自己陷入危险的事情。但是他今天发生在哪里？它发生在信义区的百货公司 A13， 它的美食街里面居然有一个餐厅，然后呢吃了以后会中毒，而且会死掉。它不是说什么拉肚子，因为说真的，吃到一些不好吃的东西，譬如说什么比较不新鲜的虾啊、蟹啊，导致自己回家拉肚子，这种事情很多人都有这种经验。啊，我们通常都是拉一拉、吐一吐啊，第二天就好了，所以其实也没有人真的觉得很害怕。问题是不是欸？它是岔赛，它人就走了欸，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悲剧。然后而且，一个就在信义威秀，台北市，哦，最多人去看的电影院之一，哦，这个大电影院，它的对面的百货公司美食街里面的食物居然是会让人中毒死亡的。我也有时候会去那边看电影，有时候呢，我要去看电影之前可能只有30分钟40分钟的时间可以吃个晚餐，所以我可能就在那里看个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当场就解决。所以有没有可能我顺便逛到 A13 底下，然后呢就直接就看，哎，龟阿雕，我也蛮喜欢炒龟雕的，我去马来西亚铁定会吃这一道菜，所以看到有炒龟雕可以吃，我就点来吃了。有没有可能？有啊，虽然我以前没吃过这一家，可是我是不是有可能会点这一家？我心里问自己，有可能，非常有可能，我可能哪一天就去吃了。所以你会有一种强烈的恐惧感，说哇，那如果我去吃了该怎么办？所以那个恐惧感是延烧到，就是说像比如说我老婆啊，我身边很多朋友啊，忍不住都会问自己一个问题，就是说那我接下来到底可以吃什么东西？到底是什么状况造成这个问题？这个有一个题外话是这样，因为当然事情发生这种事情的时候，通常媒体记者都很喜欢去采访一个人，
就是高大成，他是一个很知名的法医。虽然这个案件呢并不是他负责的，但是问题是呢，当然因为他具有法医的背景，而且大家都知道他资历非常的深厚，那愿意接受访问，所以他就问他的专业意见，觉得这可能是什么造成的。虽然我觉得有时候高大成讲的话也没有什么帮助，因为他毕竟我说因为有点强人所难了，他虽然是个很资深的法医，可是他又没有参与这个案件，所以他只能讲一些就是很笼统的内容。可是毕竟有一个人可以解说这件事情，大家总是好像多得到一点知识一样，但其实我觉得讲的话并没有任何意义。但不是重点了重点是他在接受访问的时候呢，可能是在他个人的诊所或者是他工作的地方，然后背后居然有一个贴纸就在他的还是海报上面写的说个人健康检查350块钱。然后于是就有人拿到网络上去讨论，就说这是什么，这什么意思，高大成接受访问的地方后面居然有一张海报还是贴纸还是标语，上面写的个人健康检查只要350块钱，意思是说给高大成检查健康检查检查身体是350块的意思吗？请问一下，这个检查是死人还是活人？太恐怖了吧。大家会问这个问题说干这个怎么可能，很好笑了突然之间就想到这件很无聊的事刚有人说高大成是法医吴宗宪， 我现在是没有想要把这个油门踩到这么底，就是直接去讲人家说是吴宗宪，但 我要是这样说好像又在说吴宗宪是一个不好的标签一样，所以我好像越讲下去呢会得罪我觉得我不要再说这些废话了好不好，我们就简单到这边到此告一个段落我们休息一下。其实这礼拜有蛮多人出新歌啦，那像是这个好像是这礼拜还是反正是最近啊， OZ 跟落日飞车也合作出了一首歌，靠杯，等一下，等一下，我居然忘记我忘记把歌输入机器了，干我讲那么多废话，结果我居然完全忘了这件事情，我是智障吗？好，你们等我一下，让我来 sync to HD。这边呢，那我就顺便聊个无聊的话题好了。那个董事长就是宝林，因为那个餐厅叫宝林嘛。那个董事长其实后来有讲一句话，然后被很多人骂他那时候讲了一句说：“我看一下他那句话讲什么？他说我们都是素食所以都很安全因为都是素的东西，所有的配料都是蔬菜这句话其实就被很多人骂，就说：“你怎么会讲都出人命了？素食难道就不会中毒吗？都是食物都是会坏掉的东西你怎么知道？讲说素食就觉得怎么样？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吗？一定没事吗？大家就因此对他产生了很多的挞伐嘛，跟这个批评。那这个我忍不住就想讲一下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我后来就看到新闻还有一些网络就出现了另外一种声音，于是有很多人跟着开始发文说他在哪里吃龟啊条也觉得身体不舒服，觉得恶心，觉得想吐。那有一些是真的，譬如举来讲，我记得像谢欣说他有去过宝林吃。他说：“我前天才去宝林吃可是幸好我没出事。”然后呢，另外有一个人是炎亚纶吧？炎亚纶说：“他发现他曾经在那边点过宝林的外送，然后呢，他的确曾经有一天他觉得可能就是吃宝林的东西，吃完之后觉得身体状况也很不佳，觉得好像怪怪的。他说他不能够保证这两者之间有一定的关联性，可是他心里也觉得说难道我跟死神也是擦肩而过吗？然后同一时间又有很多人在那边讲说我去那个吃素食餐厅，因为前面都在讲去吃宝林嘛，吃宝林有些人就开始不只是在讲宝林，开始讲说我去别的地方吃龟啊条，我也觉得怪怪，所以是不是龟啊条都有问题？然后接下来又出现有一批人这网络上有些人说我跟你讲我最近好几次我去吃素食餐厅之后我就拉肚子，那身体不太好，
于是这个问题扩大成对素食的恐惧，你知道这个恐惧开始蔓延开来，因为没有人知道问题到底发生在哪里，所以很多人开始就是把自己可能生活当中的一些经验全部都对照反射到这件事情上，有一点点蛛丝马迹，譬如说我可能就是拉一个肚子 拉点肚子、啊、或者觉得有点头晕，是不是我已经中毒了，因为没有人知道发生了什么状况嘛。一直讲下去讲到最后好像连吃素食都可能是不太安全的。我那时候就跟上班不要看的同事开玩笑说，会不会接下来这段时间佛光山的和尚都开始吃牛小排，因为这段时间大家都觉得吃素食不太方便，因为已经恐惧到这个程度了，所以佛光山呢开始就是所有的和尚就是觉得说，好啦，那我们这段时间跟那个佛祖报备一下啊，我们都改吃牛小排这样、哦、开个荤，免得吃素食影响自己的身体。然后呢结果这个我不知道某个法师吧，某个上人，我不要特别讲谁啦，因为不是要嘴任何人，他就很坚持说，就算是牺牲自己的生命，我还是要坚持走素食的道路。然后旁边的小和尚还会拉出来说，大师你不要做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对你身体真的会很不好，求求你了上人、哦、然后呢一时之间这个上人冒着生命危险吃素食的事情呢，还成为这个接下来他们发行的刊物里面一个证明这个上人呢他这个信仰之心有非常坚决的一个证明，就是说即便有像这样食物安全的危机，但他仍然坚持吃素、哦、好了，随便开玩笑了、哦、那我们现在来听一下，就是也是这个礼拜的一首新歌啦， OZ 跟这个落日飞车合作的歌曲、哦，但说真的，我只听前面的时候，我真的听不出来落日飞车在哪里，我只有听到 OZ， 但是我后来听到中间某个地方的时候，就哦，落日飞车。One last ride before I'm leaving the city， 有时候早呀，说是好事接到你 Nigga got me pouring all my feelings， 在天亮之前我们爱要先是时间退了，所以这是无所谓，能在一起的时间很珍贵， So let's capture it right now So we should make a sex tape落日飞车来了，we'll be right back.
好 ，Sex Tape 来自这个 OZ 跟落日飞车哈。那刚刚有很多人提到了，其实他的那个 saxophone 呢是黄浩庭吹的，黄庭本身自己呢也有出他个人的创作，所以大家可以听一下，也是非常的好听哈。然后，其实这件事情我觉得给我一个感想，我前面是开玩笑，讲了一些开玩笑的话，什么佛光山什么之类的，开玩笑开玩笑，那都不是认真的。但我接下来讲一个我有点认真的看法。我记得这个事情刚发生的时候，马上就开始，我就出现了，我看到了两种声音。最先跑出来，而且喊得很大声。有一派呢，他是直接讲说：“蒋万安，你要出来负责。台北发生了这么事情，你看台北啊，哦，选出这样的人啊，自己活该啊，你们就是应该要承受像这样的苦果。”这是一种人哈。另外一种人则是讲说：“哇，干哦，不愧是民进党哦，民进党现在哈执政之后哈，是食安问题很多啦，苏丹红啦哈，台北是有人吃死掉啦，怎么样的？民进党果然都是民进党的这个责任啊，民进党就是带来这么多好事啊哦，台湾人接下来享福了哈。”那各种酸言酸语去讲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两个讲法都很可怕。我觉得都是这个社会的乱源。如果你身边有任何朋友，他们有发表类似的言论，我跟你讲，不管是哪一种。觉得蒋万不好，国民党超烂，还是说民进党怎么样哦？该出来负责。我跟你讲，这种人你们最好少跟他这个接触哈、哦，因为他们都不是很好的人。为什么我会这样说呢？因为这都不是重点。我前面讲了一大堆，说这件事情对大家产生的恐惧，我觉得那恐惧是货真价实的，大家很害怕这件事情，不知道什么时候有可能会发生在自己身上。我们都不希望天外飞来横祸，导致自己也遭受任何不幸，更不要提现在已经遭受不幸的这些人，他们可能他们身边的家人朋友都觉得非常的遗憾。大家现在想要的是什么？不是政治上的责任，是要知道为什么发生这件事情，到底是问题出在哪里呢？譬如说，如果今天好。龟鸭条的问题，它怎么样？进口了某种原料，某种马来西亚来的龟鸭条，导致我们大家然后吃了以后会死掉。如果是这样的问题的话，那是不是卫生署？是不是中央？它可能有点责任，它可能要把关嘛，对不对？但是问题是在那之前，我们都不用谈谁就责。我要先知道为什么。如果今天是这个问题，好，那我们大家就以后注意一下这个原料的问题。如果不是，是现场人员他可能在料理的时候处理的方法可能有问题，好，那可能这个餐厅的老板，可能 A13 百货公司有督导上的责任。那作为这个地方政府，台北市政府呢，可能也是有一些管理上的这个缺失，他可能有一些自治条例可以修正，可以确保不要再发生这种状况。但那都是之后我们才去讨论的问题。我们现在第一个要知道的是什么？为什么会发生这件事情？刚刚其实有人讲了，因为我也有看到，就在直播开始之前，其实已经有发布记者会、哦、说明就是说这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是来自于这个其实在昨天已经有这个毒物学的专家有提出可能性的推论，讲说这是来自于一种叫做米曲菌酸的一种毒素，但这种东西在台湾非常的少见，那通常好发于5到8月、哦、那都是来自米制品、哦、这种事情可能是处理上出了一点问题，我不确定、哦、我还没有我不是这方面的专家，所以接下来我想明天可能会有更多的报道，大家可以去关心一下。其实我们第一个想知道的事情是为什么会发生这个问题，我们不是想知道说什么哦，这个政党谁要怎么样，那根本不是重点，我们怎么会想要，那已经是之后我们好，那我们再追究好，知道原因之后我们才去追究那个东西谁的责任比较大一点点，谁应该处理这件事情。可是我们并不是为了要打倒某一个政党，比如打倒国民党或打倒民进党去讨论这个问题，那根本就是最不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们只是想解决民生的问题而已。而事实上我们看到很多人带头先来喊这些话题，也有看到有些人讲说哎、欸，我们之前、哦、高雄那个有人吃冰吃到拉肚子，然后呢结果媒体就报这么多，那现在台北这个啊都不敢讲是不是啊怎么样的哈，心情会觉得很不平静。我跟你讲，不管是哪一种，我觉得都很不公正。不管是哪个问题，我们遇到社会问题，之前遇到保姆案、保姆虐童的案件，我们其实并没有想知道。我认为，至少我不想，我觉得那不是最重要，因为那是最后面的问题。哪一个政党？应该要负责任，哪个政党天理不容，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的小孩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避免发生这个状况，对吧？这才是最重要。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社工还是那个社会福利的单位、哦、就是儿福联盟嘛、哦、还是说这个市政府的督导，还是任何一个地方？我要知道问题出在哪里。但是我们看到媒体上最多的新闻都是很片面化的、片段的，
去讨论政治责任的追究，到底这件事情来龙去脉是怎么样，很少有一篇可以从头到尾讲得很清楚。我觉得这是这个社会现在最变态的地方。很有时候我都觉得有一种绝望感，就是觉得这世界真的有救吗？你知道那个我前几天才跟别人，就是我 前几天才在跟别人聊一个话题，就是说你看好、哦、像那个美国最近要总统选举嘛，然后拜登、哦、拜登今年好像81还是88岁我忘记了，年纪很大，80几岁啊，是美国、哦、有史以来最老的一任总统、哦、他要去选连任。那另外一个很有可能会选上的人选呢，川普，他今年也77岁，虽然不是最老的那一个，但是也没有年轻了、哦、非常的老，就两个已经都75岁以上、哦、人生都已经走到尽头的家伙，他们在竞选美国的总统。然后呢，其中77岁的这一位还曾经有过犯罪记录。简单的来讲，我相信对美国人来说，两个人都不是特别好的一个人。可是我们在选全国、哦、最重要的一个职务的时候，我们居然只剩下这个老，这个一个老到不能再老，甚至我们都觉得他健康可能还有大脑这个思路、哦、都有疑虑的一个家伙，还有一个是有犯罪记录的，然后一样老的一个家伙。我们是在烂烂当中选一个我们勉强可以接受的，我们为什么没有一个好的可以选？我真的是傻眼。你如果问我的话，下一任的总统选举，不管是蓝啊、绿啊、白啊，能够推出来的人，我也没有，我现在一时之间也没想到，我觉得特别会让我感到兴奋，觉得说非常优秀的人选。然后呢，我以前在台北市议会的时候，有61个，一开始有63个，后来变61个，61个台北市议员里面，你如果问我的话，哦，我觉得里面有很多，我不太确定比例啊，没有经过科学的统计 ，maybe 1/3吧。我觉得他的智商比一般人的平均还要再低一点，就超笨。我不知道他是怎么走到这一个位置上的。有1/3的人超坏，坏的程度呢远超于这社会上的平均。我其实觉得我们怎么走到这个地步，会选到一些这些乱七八糟的，我真的有时候觉得很难以解释。然后我记得昨天是我忘了是在苗博雅的直播还是他私下问我，突然有点忘，因为那时候我们聊了很多话题，反正就是他问我一个问题啊，就说：“哎，你为什么那个时候会出来选？”我说：“其实有很多原因啊，其中一个原因就是我心里想，我觉得比我烂的人这么多，那我觉得好多人都做得好烂，我觉得我怎么样都可以做得比这些人好，所以我出来选嘛。”哦，我没有很想再选这件事情，可是有时候想到现在这个社会上还是很多超烂的人，譬如举例来讲。我觉得有很多人可能没有那么喜欢苗博雅、哦、觉得他咄咄逼人，然后得理不饶人，或者是讲话有时候会有点偏颇，我不管你怎么想，但我真的不知道用什么方法来说服你一件事情，就是干罗志强就是一个比他烂一万倍的人，真的他完全没有任何可以当选的理由，但他就是当选了。有时候你会看到像这样的这个政治现况，你会觉得很遗憾。你会觉得我们常会听到有人说我们喜欢理性问政的人，譬如说我随便举个例子来讲好了，譬如说我只是举个例子、哦、不是只有他们有这个问题，柯文哲支持者可能会觉得说苗博雅、哦、尖酸刻薄，对柯文哲非常的没有礼貌、哦、可能会对他有像这样的批评，觉得，但是你反过来想一件事情，黄国昌、哦、他就很有礼貌吗？如果你很在意礼貌这件事情的话，所以有时候 你再去回头去讲我前面讲一开始什么蹦板啊，什么勾二啊，然后还有那个经纪人的故事，我觉得那个经纪人就是这个社会当中最普通的人，我觉得他明明是这故事当中最正常的一个人，可是在这一群你可以把蹦板啊有佛系啊，然后孙生这些人想成是哥吉拉，然后摩斯拉，然后
然后这个三头金龙叫什么名字我突然忘记了，反正各种大怪兽在那边打架。然后在这些大怪兽打架的时候，作为无力的人类，我们只能看着这些大怪物呢在直播上面然后喷火啊，眼睛发光啊，然后但是完全什么事情都不能做。作为一个普通人，你真的会有一种干真的很无力啊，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好啦，我只是小小的抱怨一下，我没有要继续讲这个话题了。哎，就是你知道吗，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我觉得有时候你知道，你早上我今天早上就阻止自己不可以去滑网络，因为我知道我会看到很多让我很生气让我心情很不好的东西，所以因为我早上没有滑手机的关系，所以我今天一整天的心情其实都蛮好的。我觉得明明一个食安事件是可以好好检讨到底问题在哪里的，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看到最多的讨论其实跟这件事情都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让我觉得这个社会现在很变态很可怕的地方。我希望各位不要变成像这样的人。有时候我就在想啊，如果这样搞下去，那个时候昨天我记得苗博雅他就问我这个问题，说什么样的情况下你觉得你会再出来选。我就跟他讲说啊，当我觉得这个烂的人太多，多到我真的难以忍受的时候，搞不好我真的有一天还是会俩拱，觉得不行欸，我不能再接受这个状况。但我现在是没有想啊。What's going on, gang?I wanna rap about everything they told me not. I wanna hop every fence, never getting caught. I wanna bend every single fucking rule in two. Half of me, nigga, the half of you. I wanna tell the press fuck how they paint us all. Then I catch myself scrolling on my favorite blog. Wanna fall in love with someone but can't let them fall. Scared of myself but I ain't scared of laws. I tell them humans I can flex. Can't paint us with simple complexions. Putting us in boxes give certain niggas erections. Living from an L just only make it a lesson. But some of our experiences only leave us with stressing. So I got a homie who just sit and get high. Watch the world revolve and time passing them by. It's crazy how minds can get marginalized. Where I'm from they scared to live and ready to die. Yup. Y'all know what it is. We in this bar.Chicago. Me, I stay sucker free in the land of lollipops. I'm a G that make G's with a lot of Glocks. Rib bone, hell long, thicker than a plot. If I pick up, she say she down and give me top. From the whack, where if it's cold and it's really hot. Streets don't love you, but niggas still hug the block. Jameson, no ice, make it a double shot. Double resolution test us cause you know we reckless. High body, these goofies flies and they soft as feathers. Rolling gang, snitching lames, end up like Mecca.Free smoke, get it bustin' like a double decker. Being broke ain't the mood, you gotta know we check us. Made dough for dinner and smoke dough for breakfast. Out here sinning and live, praying the Lord bless us. Stack the profit and go get fresh with the odd extras. If it ain't about money, then you can keep the lecture. Niggas know it be huffer, still say it's pressure. But what's garbage to one could be another's treasure. Ain't for none, where I'm from, they with whatever. Crazy world, they'll hurt you to make them better. So what you lactose intolerant, better get your cheddar. I'm with her and a friend, they gon' get hit together. Growing up in a landGotta be tough as leather. Once blood been spilled, then it's on forever. I like all that fucking shit. Wake up. You know. Yeah. Sometimes I wonder why I'm here. It's like the bullets always near. We living through our fears, but not defined by our tears. They be like, talk your shit, but niggas never hear. The action's always shady, and the logic's never clear. When I die, will they speak good of me in memories? Or will they just speak of the way I treat my enemies? They like to build you up, they bring you to your knees. The villains always get forgotten up in history. I'm moving, not stopping in any condition. Talking shit behind your back, you bitch, nigga religion. Even if the money slow up, the loyalty.He isn't, and now I feel a nigga actions when he know that he tripping. If somebody block my vision, we switching positions. Ducking, dodging bad vibes like Trump did prison. And I only get physical if niggas don't listen. Watch a racist slur get mentioned and bodies go missing. Where I'm from, they cap when they not in they bag. Judges believe in witnesses who ID your back. That's when you black, you always guilty no matter the fact. They eating everything, they feeding them no matter the rats. Ratatouille, and muting me out of date like Coogee. I'm throwing stones at prisons, they gon' join me or they'll shoot me. Whiskey in my coffee, life one hell of a ride. Where I'm from,They scared to live and ready to die. Damn. Doors closing.好，刚刚这首歌，哦，刚刚这首歌，
Rick Wilson 的这个没，刚首歌叫什么名字啊？我突然间忘记了，一个闪神，我突然忘了我刚刚到底是哦 ，Whiskey in my coffee 哦，我咖啡里面的威士忌。刚刚有人问说什么时候会再来拍竹咖啡？我不知道、啊，会吧？周末好不好？就不是周末了。我说这周末我不在台北，下周末我在吗？反正就是某个周末的下午我们来煮咖啡好不好？因为我觉得晚上煮咖啡哦，有时候还是有点硬啊。晚上喝咖啡，我以前不太会因为咖啡的关系而睡不着，但我觉得我最近因为睡眠品质真的没有太好，所以我觉得还是自己要注意一下各种可能会影响睡眠的物质、哦、所以我觉得是蛮重要的。最近我很喜欢看一个频道，顺便推荐给大家，叫维基小哥。然后维基就是维基百科的维基、哦、维基小哥干超好笑。那可能是中国人做的频道吧，我不太确定。我不太确定，他应该是中国人的频道，但他主要是在讲印度美食，干他爆干好笑。他里面发明了一个词叫做维生素，维生素就是违反生命的要素哈。他说哦，这些印度人把这个做食物的时候都会把一些维生素给放进去哈，违反生命的要素，很好笑哎、欸。他真的很厉害，他写文案的能力大概真的是一等一的强啊，然后会让你突然之间理解另外一个世界。我说那个世界是指印度这个世界，但我觉得那个可能不是很公平的一个世界，就是不管是观光客的眼中的印度，然后印度人眼中的印度，或者是任何他可能都不属于任何其中一个范畴，他是多少有点丑化的成分，但是的确是真的会让你大开眼界啊，这个很好笑。推荐给大家，真的随便点开一集来看，你没有笑出来哦，随便你，真的很好笑哦。维基小哥，我这个周末超忙的，我现在礼拜五哦，我跟那个这个我去拍片，我不要讲我拍什么哦，反正近期就会剪出来，很快啊。然后拍到了凌晨啊，凌晨可能我回到家都已经一两点了，然后整理一下睡觉，四点钟，早上七点哦起来哦，就立刻去扫墓，因为我礼拜六这个礼拜六上个礼拜六了，上周末我是去扫墓嘛。那扫墓完了之后呢，下午我有一个活动是去范琪斐的 Light Today， Today 看世界，然后呢去他的一个线下活动，然后去现场直播这样，然后在卡米蒂这个地方。那当时去参加这个节目的时候，我必须要说，因为其实我这个要跟很多的，如果现场有一些就是可能会邀约我的单位啊什么的，我想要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就是你们传讯息给我很好，我如果有看到我会尽量处理，可是请你们养成一个习惯，就是呢联络事情的时候呢尽量透过佳佳，就是我的办公室主任。为什么呢？就是不管你觉得你跟我有多少交情，我都觉得这个会比较妥当。不是因为我不想理你，就是你可以跟我聊天，然后你也可以跟我说啊，你愿不愿意做这件事情，然后拜托我，这都可以。可是讲到时间有关的事情呢，真的是拜托我非常的危险。因为那天发生了一个很可怕的情况，就是我那天早上其实是要去扫墓嘛，扫墓的时候，因为我知道下午那个 Light Day Today 看世界的活动，我的行事历上，因为他们是直接跟我联络的，所以我自己按上去，我写的是三点开始。然后我后来就是早上我就先答应了家人去扫墓，我想说三点还很久，所以扫完墓回来我觉得时间都充分的来得及。然后后来扫墓了差不多十一点半结束，然后我就骑着重机，因为我是骑重机去的，反正难得有这个机会嘛，去桃园一趟大概可以骑个一个小时，然后呢走那个可以走一些那种堤外便道，其实也是风景蛮好的，我觉得是很舒服，我觉得很 OK 这样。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是这样，然后骑着摩托车过去，然后我骑着摩托车回来，十一点半骑了大概一个小时，十二点半，然后呢十点半我那时候心想，如果活动是三点开始啊，我现在立刻过去有点太早了啊，反正我也还没吃早餐也没吃午餐，我就想我就打了一个如意算盘，因为我一整个早上风尘仆仆，而且因为你知道扫墓就会烧金纸嘛，全身都是那个烟尘，其实不是很舒服。那我现场可能还会跟一些观众拍照，所以如果全身都是那个烟尘的臭味，我觉得也不是很让人喜欢，所以我就想说回家洗个澡好了。我就 回到家十二点半的时候回到家，然后呢我先洗个澡，然后呢我用那个外送平台、哦、然后叫了一个午餐过来，然后呢去洗，然后呢同时间去洗澡，洗澡完了之后餐点还没有到，然后我就心里想说那我来煮一杯冰咖啡吧、哦、就是手冲一杯冰咖啡。夏天因为我之前、哦、冲咖啡的时候没有冲冰咖啡，所以下次可以
这个直播的时候做冰咖啡，我觉得那是另外一种逻辑啊，有不同，因为冰咖啡有很多不同的做法，其实也蛮好玩。反正总之，我就在那边做冰咖啡，然后做完了之后，然后餐点正好差不多要到，那时候差不多是一点钟，我就在半个小时之内做了很多事，洗澡、叫餐点，然后煮咖啡，然后全部都做完喽。到了一点钟的时候，凯莉突然之间传讯息给我，她说：“哎、欸，邱一杰，你到底在哪里？”我说：“干嘛？为什么问我？”你知道活动是一点开始吗？干您老师的！我后来在想，有没有可能是因为他们之前跟我讲十三点活动开始，但是我把它想成是三点开始，实在是你知道那个当下，你知道吗？我整整有两个小时的落差，所以一点钟，然后我刚刚洗好澡，身体还没有，我还只穿了内裤，然后走出来，然后呢泡好咖啡，然后想说要去拿个午餐，悠闲的一边喝咖啡一边吃午餐的时候。跟你老师活动居然已经开始了，我整个抓到，我马上跟他讲说，我现在马上到，我赶快把我泡好的冰咖啡，然后装到 我自己随身那种随行杯里面，然后呢，把那个早餐呢用纸袋包好，然后我赶快冲出来，套好衣服直接冲出来。幸好他们一点钟呢只是一个活动开场，所以现场那个主持人范奇斐有嘴一下说，哎、欸，怎么呱吉还没来，居然给我迟到哦？他可能讲了一些这种嘴我的话，但事实上因为还没有正式到我的环节，因为他们前面开场结束之后，然后呢，接下来还有范奇斐的一小段节目啊、哦，自己个人的，然后接下来还有这个国师啊、哦，唐启阳老师他跟范奇阳的唐启阳老师跟范奇斐的对谈完之后才是轮到我，所以我到的时候其实还没有到正式我的环节，只是开场我就错过了这样。幸好啦，所以我后来大家看那现场直播的时候应该不会有太奇怪的感觉，就是我其实好像在我轮到我的时候，我该上台的时候我还是上台了。那 我那一天的表现、哦、我个人觉得，如果 你有人不认同的话，那我先讲一下，就我觉得我表现还不错，蛮 kill 的，就是该讲的话都有讲的不错这样子，然后讲的蛮好的，现场有该做的效果也有做，所以我觉得我现场是蛮 OK 的，我觉得我现场表现我自己个人算是满意。事实上前一个晚上我拍的片，我觉得我也表现超好的，我觉得我那一整个礼拜，我上一个礼拜不知道怎么回事，所有拍的片做的事情全部都做的超优秀的，我觉得我上个礼拜几乎是闪闪发光， 我每天都很有精神，起床的时候都很有动力，然后每一杯我煮出来的咖啡都很好喝，然后我家的猫超可爱，怎么玩怎么摸都觉得说，干这个就是怎么那么萌啊，这小孩这样子，我看到所有的人我都觉得心就是哇哦，满心的愉悦这样子，就是一整个礼拜闪闪发光，超棒的。那是我那一天做完那个节目时候的感觉。但我觉得那个节目啊，唯一可惜的地方就是因为时间太短了，只有80分钟，然后范奇斐呢他一直在把题目给拉远，那时候他本来跟我们讲好要谈的话题他很多都没有讲到，他本来访纲有很多题目，然后我准备的超充分，其实我觉得现场有一些人可能未必每一个题目都准备的很好，可是我至少我认为我是每一个题目我都准备了很好的答案，可是他没问到，我这真的觉得很干。我随便举一个例子，范奇斐本来想要问一个问题，他访纲上面有是叫做你觉得AI 可以提供你正确答案吗，这个题目其实我觉得蛮有趣的、哦、就是因为大家使用 ChatGPT 啊、哦、或者是之前 Google 的 Bard 啊，或者是很多的这些或者是微软的 Bing 嘛、哦、然后 Copilot 什么的，就是各种 AI 工具，很多人很喜欢问他一些问题、哦、时事啊，然后一本书的书评啊、哦、各种，那你在问他问题，那如果他给你的答案是错误的，你很可能就会得到很多错误的知识或者是见解，甚至于造成你个人对一些事情的判断产生的问题，所以其实可能是很不好的事情。所以他就问了一个问题叫做 AI 是不是可以给你正确的解答。你知道这个问题我本来要准备了一个小故事，这小故事我觉得很酷，但是我完全没机会讲，因为他根本没问到这一题。那个小故事是这样，我这边分享给大家，就是因为 Google 呢之前他们提供的 AI 工具叫 Bard 嘛，但后来他们就是可能是改名啊、改版啊、升级啊，反正下面推出来的东西叫 Gemini。 那 Gemini 呢它前阵子发生了一个问题，就 Gemini 呢它、提供了一个功能，就是你可以输入指令，然后它可以输出图像给你，这事实上其实 OpenAI 的 ChatGPT 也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但总之呢反正就 Gemini 它也有做这件事。那后来有一个人
他就是提了一个需求，他说请你帮我画美国十九世纪的国会议员的肖像，就那个 Gemini 他输出的图像里面竟然有很多是黑人的国会议员和原住民印第安人的这种国会议员，然后他就想说嘿，很奇怪，十九世纪怎么可能美国会有印第安、哦、原住民、哦、美国原住民的还有这个黑人的国会议员，那个时候根本就是种族歧视啊，然后跟这个原住民之间啊有战争啊流血啊各种状况，怎么会有这种这个现象。后来他就经过了一番实验，发现他不管出什么指令， Gemini 输出的图像呢永远都是什么黑人原住民会有很占很高的一个比例。于是他提出了一个问题，是不是 Gemini 他根本一开始就内建了政治正确的一个指令在里面，就是他不管输出什么图像基于种族多元性的一个要求，所以一定要不只是只有白人，你要各种人都会输出，而无视任何历史上的真实。也就是他因为政治正确的关系，他会输出错误的答案。他提出了像这样的一个质问，后来 Google 呢就把 Gemini 输出这个图像的功能暂时关闭，他们承认就是这部分他们可能有些调整上的问题，他们会重新就是调整一下他的、背后的可能一些演算法参数或者是 AI 的一些这个指令之后，他们才会重新把这个功能再开放给大众使用。你看这故事很酷对不对，也就是说今天所谓的 AI 到底会不会提供正确的答案，答案是会但是也不会，这个我觉得蛮有趣的啦，把这个故事分享给大家。但是当天我真的觉得很干啊，我觉得我还有很多可以讲的，可是很可惜哈，就是因为现场有很多人嘛，因为现场应该是有五个讲者，然后呢使用80分钟去讨论非常大的问题，像比如说举例来讲，川普的跟这个拜登的选举完全没聊到，超可惜的，这部分我也准备很多。好了，那只能说好了，下次看还有没有机会、哦、可以在别的场合再多聊这些话题。我们休息一下。それはグロリア起きゆく水夫の夢に微笑みだけ寄せて消えゆく幻いつもグロリアボレロ呼ぶ口笛に合わせパナマの歌歌っておくれ波とひと月よみ君の胸に寄せると赤い唇空に溶けゆく幻
西冈工厂的这个 Gloria。 好 OK， 然后那一天我就说我很忙嘛，就是早上去扫墓、哦、只睡三小时跑去扫墓，回来又赶着去直播现场，然后下午又去找一个朋友，就是直播结束我去找一个朋友、哦、处理一件事情，然后马上呢跟着又回来去参加 Light Day 的那个庆功宴，然后就是一整天在那边东奔西跑，算是蛮刺激蛮累的一天，可是我完全都没有任何负面的感受，就觉得自己心情真的是就是很愉快。然后在那个庆功宴上面，我就跟法白洛毅聊了蛮多的，那就他有一些私人的事情，因为我们聊的内容就不是很重要，大家不需要去理，不需要知道，因为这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公开，因为有些东西他可能自己在自己的可能络绎不绝啊、哦、他的 podcast 节目或者是法白的节目里面其实有聊过，我不确定啊。哦，像譬如说因为他其实在他那跟我聊天里面，他聊了很多他对于如何喜欢大姐姐，就是年龄比他大的女生的事情的爱好。我本来想说这算是一个私人个人的事情，可是我后来才发现，就是说他其实节目已经讲这件事情很多次了，所以他的听众通通都知道这件事，所以这不重要、哦、但总之我不知道他到底跟别人讲了什么，所以我知道当天他跟我讲一些事情，我先暂时就不讲。但是他当天我们有聊到一个话题，因为这是我开的，所以我觉得我就可以说。我跟他聊一件事，就是说我有一个观察，就是哎，洛毅，你有发现吗？就是我最近啊，去 Threads 啊，还有一些社群平台上，我发现你最近很呛哎、欸。我说很，他说很呛什么意思？我说我跟你解释一下，就是当然你以前呢就有很多的支持者、观众很喜欢你，这个我早就都知道了，这个没什么奇怪。然后有些人。我有看过有些人说你帅哦，虽然我不一定认同，但是你知道吗？我觉得有人就是你知道这个就是路有足臭之夫嘛，总是有些人会喜欢一些别人不喜欢的东西，所以也很合理。就好像也有人说我帅一样，可是我从来都不觉得自己帅，所以我觉得这也很 OK 好、哦，但是不重点，重点是我以前就只是觉得有一批人觉得你很聪明哦，觉得你长得蛮好看的，大概就这个程度，就这样像这样的恭维啊，讲的话很有趣，这样讲的话内容很棒，很有深度。可是我最近开始强烈的感受到，在 Thread 上面很多社群平台上，很多的大部分都是女性观众开始对她的恭维充满了性方面的暗示，就是觉得他是一个很有性魅力的人，大家就觉得、哦、他好棒，好喜欢他什么什么， 那种喜欢已经到了就是愿意把这个身心灵交给他的那种程度。我说以前我没有很强烈的感受，我就说、欸、你其实是在网络上很受欢迎呢。然后我这样子恭维他的时候呢，后来我在节目上，就是在范奇斐节目上，其实也稍微提到了这件事。然后那个时候呢，这个我记得洛毅的公开回应啊，就是说我从小就觉得自己是一个有性魅力的人，虽然有这个是有点开玩笑，不是回应。那后来我要讲的事情是，这个后来发生的事情，就在前几天。前天吧，他突然传了一个 LINE 讯息给我，那个 LINE 讯息就说：“哎、欸，呱吉，我跟你说哈，你在那边称赞说我性魅力很棒。欸”哎，这个时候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件事。其实那一天我跟洛毅聊得非常开心，因为我们发现我们在很多地方工作啊、职场啊、爱情啊，我们很多观念相近到一个不可思议的程度。我甚至觉得说：“天哪，这小朋友就是三十岁的我、欸。”哎。你知道吗？就是哎、欸，很赞这样子哦，就是有前途啊。但这不重点，重点是哈、哦，就是后来他前天他突然间传了一个讯息给我，因为我们那天聊的真的很愉快，惺惺相惜，所以我们以前本来不太传讯息的，但后来陆续就传了一些，就是我恭维你，你恭维我的内容，这样我也不知道在冲三小。但他突然间传了一个讯息，他就说：“呱吉，你说我很有性魅力，但你也不用太妄自菲薄。”因为我发现也有人觉得你很棒，然后他马上截了一个网络上的就是不知道是哪来的人、啊、不是什么重要人物，不是什么 KOL， 反正就是个一般人，他在 Threads 这个平台上的发言，然后是一个女生这样，然后发言内容细节我就不要讲，因为这个东西我也觉得是他人的算已经有部分算是隐私了，我就讲一下大概的内容。他大意上是在讲说，因为他其实，因为我听到他这样讲，我就会觉得他要截图给我讲的内容就是有人说他很喜欢我这件事情，所以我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就是说 OK OK， 接下来就是充满了对秋薇姐的赞美。然后呢，那个截图上面是一个女生上面留言，就写说：“哦，我以前真的很喜欢呱吉。”他说我一直以来啊，没有，他不说以前，他说我一直来哈都很喜欢呱吉，但是我最近哈发现。洛毅呢、哦、真的越来越
就是达到我个人的这个胃口、啊、不管是他的谈吐，然后他的聪明，还是他的长相，然后再再都让我觉得就是好下略三百字，满满的都是对洛邑的赞美。也就是说在这里面这一段截图里面，只有开头第一行讲的就是说，哦，我一直都很喜欢呱吉，然后后面接下来三百字都在讲洛邑有多好，最近他有多喜欢洛邑，干你老师的，他居然传这个讯息给我。我就说洛邑，你这行为太不讲武德了，你有在尊重我吗？我以为你是要赞美我，结果你这个明明你只是在炫耀说人家有多喜欢你。我当下真的是想说干你老师。好了，就这样齁。分享一个就是我跟洛邑之间最近的一个无聊的小互动。然后这一次呢，法白他们其实也是会在那个大港开唱的时候呢， NGO 村那边然后有设一个摊位可以跟大家聊，好像是自由的话题吧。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对洛邑有兴趣，觉得他很有性魅力的人，可以到 NGO 村找他们的摊位齁，可以有机会可以看到这一个现代蒋中正齁，现代蒋介石齁，可以跟他聊聊。气死我了。好了，那我接下来我要分享一首我最近很喜欢的一歌，他歌词我觉得也很棒。How to lose 说什么洛邑是我行走费洛蒙，走路都在放电，谁准你说这个？愿永
那意思，多渴望可得到你的那注视，又再等一个站看你意思，三个站怕你会知，千个站你却似仍未曾知。April 晚安。Beyond 的早班火车，我很喜欢这首歌啦，超级喜欢的。我以前当然就听过了，但是就是最近不知道为什么就特别的反复在听，就是有时候就突然间会有一首歌，它的旋律突然间不知不觉就钻进你的脑袋里面，然后你开始重复的播放，然后你走在路上的时候你也想听，然后你也想放给别人听，就是这种状态。我现在就是早班火车，现在就是对我来说就是现在这个状态。然后其实呢，我刚才有讲嘛，我上个礼拜的时候完全是一个闪闪发光的状态，就是有一种我做什么都超顺，我拍的片都觉得干很好看耶，我好想赶快把它剪出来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有多威，妈邱威杰多会做综艺效果，然后呢讲话金句连发各种，我都觉得说干邱威杰超强。上个礼拜就是一个像这样的状态。可是问题是，我接下来再讲我接下来的这个礼拜的事情的时候呢，我想要念一个会员的留言。他说常常抖内的瓜粉哦，他说瓜吉安安最近的生活不管是工作还是感情呢都遇到各种挫折，觉得各种负面能量啊，然后周遭的朋友啊也都很关心我啊，有时候我就只想一个人静静的喝一点酒跟大家说我没事，可是还是会被一直关心，很感谢这些人的关心，但是每次关心一次呢我就要解释一次，明明自己没有做错事可是还是会被伤到，我不愿意再想起这些负面的事情，也不想批评任何人，请问一下瓜吉遇到这样的时候你会怎么调适自己呢？我知道瓜吉你也很忙，这是一个无聊的小问题，这不是无聊的小问题，因为我要跟你说，你知道吗？我就到上个礼拜天以前，我都觉得操他妈邱威杰超杀，我上节目效果超好，妈的，我电到其他人都就是 无话可说之类的，我就是觉得干，我就超棒。可是我礼拜天开始就有一点怪怪的感觉，到礼拜一的时候，我整个陷入一个史无前例的，不能讲史无前例啊，可能以前也有，我应该说就是一个超级的低潮的感觉里面。我觉得现在我以前抓不太到这个感觉，但我现在越来越抓得到这个模式。就是上礼拜我也觉得我录 podcast 的时候，我觉得我都很顺，因为我们这礼拜呢，因为种种原因，其实我礼拜一就录了一集 podcast， 因为礼拜一那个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有一种醒不过来的感觉，我有睡觉但是醒了喝了咖啡，然后做了所有我睡醒的时候该做的事情，可是我就是醒不过来。我觉得全身好像压着几百公斤的重量。然后我录 podcast 的时候，我觉得我超差的。我不知道，我很多时候我都是觉得我讲的话很无聊。我录完 podcast 的时候，忍不住就问了，这有点像是你在跟女生做爱的时候，你问她说：“哎，请问一下，你刚有爽吗？”我直接问，就是彩玲说：“我是不是刚表现得很烂？”
彩玲就说哦可以用剪接的方式，我就说这就是很烂的意思啊，他说剪接可能可以救啦齁我正好把他掐死了。但我先讲一下礼拜一录的那一集呢不是这个礼拜会上的集数，是以后才会上的集数，因为它是特别篇的哦。可是我真的觉得我录的超差的，然后我那时候然后因为我们其实今天早上礼拜四，因为我通常是礼拜三录 但是问题是这个礼拜因为种种原因，所以我移到礼拜四录，然后礼拜四录本周的。我今天录完的时候我就问他们一个问题说今天怎么样还可以吧，哦比礼拜一好太多了，我心想说干你娘那就是礼拜一很烂不要骗我。然后礼拜一的时候我整个陷入超巨大的低潮，我难以解释，然后网络上的各种评论，社会上的各种新闻，每一个字句都打到我心里面最脆弱的地方。然后我记得可能是礼拜一礼拜二的时候，我好像其实就在网络上像 K 笑一样写了很多莫名其妙，就是我觉得我 心理正常的时候我不会写的留言，但我那时候就是无法控制。我记得我那天晚上就是 我也没有跟我老婆讲，我就是你知道半夜大半夜的你知道吗，像发疯似的一直啪啪啪啪啪啪一直在打字，然后我知道我应该去睡觉了，可是我没有办法，我就是陷入那个情绪当中。我一直到今天礼拜四我才觉得我好像又你知道爬过了一座山，然后回到小鸟会叫的山谷。干真烦欸，你知道我其实，所以我其实很了解你的心情你知道吗，你说 你现在就是在一个就是可能很多负面能量的一个周期，然后你不想跟人讲话，很多人想安慰你，你知道其实这段时间我觉得大家都也很帮我忙，我跟人抱怨各种事情，我觉得我身边的人好像都已经习惯这件事，不管是我老婆啊公司的同事啊朋友啊，我觉得大家都能够你知道知道就是哦这个时候就是秋怡姐就是这样大家我其实心里是很感激的，我完全可以知道大家对我的好意，可是我也没办法处理这些事情，我没有任何的余裕啊。你知道你这个时候问我说该怎么处理这件事，我跟你讲我的答案哦可能不是很好，但你听听看啊。我昨天去拍片，我不确定跟这有没有关系，可能单纯是时间过了，但不管那个周期的情况是怎么样， 我先讲一件事情好，我讲一下昨天的情况好了。昨天其实就是上班不要看的，我们去拍一支片，这支片呢必须要跟重机有关，所以我要骑机车，然后我骑重机到三峡这个地方汇合，然后汇合完之后呢拍了一整天的片，拍到结束的时候我终于确定就杀青了。这个过程当中其实很多时候我觉得同事都知道我现在在一个很抓狂的情况，譬如说我那时候看着手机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在打字的时候， 我还记得清楚的感受到就是同事在那边讲说啊，老板现在一定在网络上跟别人吵架，他们就直接讲出来了，但一边讲呢一边在做一些就是对我非常不敬的行为，然后在旁边讲笑话，然后可是你知道吗，他们就完全就是把我当就是我知道老板现在状况是很奇怪的，但我懒得我不理你哦，我知道老板现在没有让人理你这样子，然后他们就做他们自己的事情，然后对我做一些奇怪的事，但这不重要，反正我就在那边我就自顾自的做这件事情。但是呢我很敬业的把所有该拍的东西都拍完了，然后我就问一个问题说啊，我们现在是结束了要回去了对不对，他说对，那我们要从三峡那个地方呢，然后一样把自己的车骑回去嘛，总是因为车又没有人会帮你载回去，你要自己骑回去，那有些人骑车、哦、因为那个工作是有些人也需要骑车的，所以有些人有骑车有些人有开车，然后呢我就说那大家应该可以各自导航回去对不对，哦，对，大家可以各自导航回去，因为我们来的时候、哦、大家是团体行动，因为我们要拍摄同一时间要开始，所以其实我们是完全是就是大家就是有连上耳机啊互相通话，跟他讲说现在你要干嘛你要怎么样你要怎么样你要做什么事情，我们一直不停的在互相联系的情况，然后结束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所以我们现在各自回家就可以了对不对，对就是这样，大家可以各自导航 回台北 回到公司去，我就关掉通讯，
然后呢，我也没有做任何解释，发动引擎，我直接车就骑出去，然后没有跟任何人讲话，然后呢，我就按下了导航，然后导航跟我说要1小时又10分钟可以回到台北，然后我心里告诉我，我要50分钟再回去，我没有违反，我在不违反交通规则的情况下，然后我后来真的有把1小时又10分钟缩短到50分钟，缩短了，就是比 Google Map 预定的时间还要短了20分钟。我先讲，我是没有违反交通规则的情况下做这件事情。然后我就这样子一路上，我没有要跟任何人讲话。你知道骑车有一个很棒的地方，就是除非你有开任何通讯软体。不然那个时候时间是你完全一个人的，没有人会同情你，也没有一个人、哦、会有那个时间，会有那个机会可以跟你五四三，不管是安慰你也好，然后开你玩笑也好，没有办法，那个时间完全是属于你一个人的。你会感觉到空气的粒子打在你的衣服，打在你的脸颊上，然后你会感觉到湿度和温度，你会感觉到很多很多的东西。你唯一感觉不到的事情，就是任何人跟你说的废话。然后那50分钟里面，我在跟 Google Map 赛跑，我给自己定下了一个很无聊的目标，但是我就是这么做了。而这个50分钟，我非常的平静。那就是我怎么度过这种不想跟人接触的时间，我最常做的事情，也不一定是骑重机啦，你知道我的意思。做一件别人不能打扰你的事情。然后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我不知道干嘛的，我就觉得很快乐。嗯，但可能不一定跟这件事有关，我只是要跟你讲我度过这件事情的方式。但是它不是一个治疗的手段、哦、好了，回答你的问题。I've been on the way how long? Far away from you, hello town. Are you still waiting by the sun? Have ever crossed your mind? When the planting to the sun, I start to miss you. I'm surprised, but if I will to stay in love, I'd forget where I came from. A fleeting moment, summertime, keep me hovered above the line. Our days are like a glass of wine. I'm still sinking my mind to love and seasons change. The world of fate turns once again. Wish I could understand the past is in the past. A memory has a time. Whispered for me to know
the remit, but why did you go? It was so true, I can't deny the light.好了，谢谢大家，今天的节目差不多到此，已经都快十二点了哈，谢谢大家陪我到这么晚，因为我今天也比较晚出发了哈。那羽凡呢咳咳？对不起，羽凡他说呱吉晚安好，虽然不常在这里留言，但终于我今天的生日呢，终于在星期四啦，可不可以请呱吉祝我22岁生日快乐？永远支持你哦，在那边跟羽凡说生日快乐。然后呢，热气巴沙拉说 ：“Oi no uta ok care， 尽管也可能无法追完哈，先抖个。顺便跟大家报告日本樱花的状况哈，吉野樱都还没开，下周下礼拜参日本赏樱的反而正是时候哈。这边是一个樱花特报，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资讯。子玲说：哎嗨，呱吉哈，前两天是我的生日，可以请你用温柔男友的语气祝我生日快乐吗？好了，那我先讲这个哦，后面再念一念。嘿，子玲。”生日快乐 ，OK。然后呢，每天都会在大港捕捉你哈，请你和我说生日快乐。哎，你要跟我讲你是子玲啊，好吧？就是我就会跟你说生日快乐，当面跟你讲。但今年实习的 NGO 呢，会去 NGO 村摆摊哈，很可惜不能再到处乱走哈，捕捉呱呱。想请问你有机会啊，可以来 NGO 村晃晃吗？谢谢呱宝哈，期待我们今年也可以在孩子王的场一起听团。嘿。我跟你讲，因为洛毅有邀请我去啊，但我们还没有决定是哪个时间的空档去 NGO 村一趟，所以其实我是会去的。OK， 我会去啦。然后呢，明丽说：“这个呱吉你好哈，去年这时候有请你帮我祝坤宝生日快乐，今年一样，请你麻烦你再帮我祝可爱的坤宝3月28号生日快乐。那我就祝坤宝生日快乐。然后呢，希望呱吉呢生日祝福能带给坤宝快乐。那也希望他工作顺利，公司赶快找到新同事、新员工。爱您这个爱您呢，我想是。”爱我，但是也爱坤宝，好吧？我好想睡觉。说自从上班之后啊，我开始听呱吉的 podcast， 首次跟到直播，恭喜你哦！你今天跟到直播了，直播原汁原味哈。那这个苏凯全陈哦，他说：“哎，亲爱的呱呱，我跟女友都是呱粉哈，每周的乐趣就是听新资料夹啊。近期我要跟她求婚了，她的名字叫伟霆，我叫苏凯，希望呱吉可以给我们一点祝福，并在结尾加上苏凯永远是你的呱呱包哦。我想放在求婚的影片里面，爱呱呱。好了，那我在这边哈，跟这个我在这里祝福哈伟霆跟苏凯，我希望你们这个新婚愉快，而且永浴爱河。那我在这边呢，也会跟你说哈，苏凯永远都是你的。”呱呱包，好了，就这样。然后呢，郑罗德说：“哎，呱吉爱你哈，那我也爱我自己。好了，我们大家都要爱自己，好不好？拜托啦。” OK。
然后祝福事务所哦，刚刚我讲了，就是谢谢大家。好、哦，他刚刚也有讲一次，又额外 又留言，普通留言的一次谢谢。Pink Chen、哦、他说：“哎，瓜老板、哦、去年在大港和你合照，到现在回想起来还会笑。可惜去年、哦、可惜今年有工作去不了。哦，好想再捕捉一次野生的瓜机，希望你可以去帮我看搜水 Will 乐团、哦、他们今年第一次登港，现场超级好看，你一定不知道。哎，我真的是没看过、哦、那我有机会就去看，拜托你一定要看、哦、会有相见恨晚的感觉。”哦，搜水 Swell 哈乐团 ，OK 的，好，我知道了。Osha Vic 他说哈，冠老板晚安哈，票投秋薇姐，台湾很威又亲切。这个 slogan 我不会用哦，我要跟你讲哦，很抱歉，我很谢谢你帮我想了这个，但是不能啊，这个不行，这个不行。然后 Will 说，乖乖如果吃了 一顿有米酵菌酸的这个越南河粉哦，在爆拉了一阵后活下来，那算不算是网红界的 Lisa？阿拉黑是不是？我突然忘了，丽莎亚拉黑哦，丽桑亚拉黑哦。我是希望不要有这一天、啊、我不会去挑战这个东西。然后呢，呱呱哈，我春节以来的八次这个转职面试呢，都在最后一关呢被发感谢信，这是不是真的很悬？你说是不是有人故意抹黑哦？我只能说，有的时候时也运也命也，那。想一想自己上次还有什么做的不好的地方，不一定是你的错，但是你还是总是人没有100分的嘛，那你就尽量的一直往100分迈进啊，想一想自己还有什么缺点没有改进，下一次做的更好，那也许哪一天运气真的来了，你知道运气是要跟努力搭配的，所以反正总之呢，努力然后再加上运气，下一次你面试就会上了。好啦，加油、哦、加油。然后这个呱呱好，最近有一个 X 博士、哦、在讲脱北者逃亡的魔幻故事，你应该会很爱。我也好想脱离现在的生活，来场荒唐大逃亡哦。哎，这个 X 博士、哦、我是没看，然后之后有机会找来看看啦。但我觉得关于生活当中逃亡这件事情、哦、是一个很有趣的命题，因为我自己呢，时不时也会想要逃离现在的状态。大家总是对自己的现在、哦、所处的境遇不是100%满意、哦、但是我们。能够逃离的机会真的是该怎么说呢、哦、非常的有限，所以有时候我们只能够在这个有限的可能性当中做一个小小的逃脱，但是如果、哦、你哪天遇到了一个真的是机不可失的一个大好时机，你发现你可以永远的真的来一场大逃亡的话、哦、你要抓住那个机会。人一生当中啊，面对像这样大逃亡的时机啊，真的不多，绝大多数的人看到但是就错过了，所以希望你不要错过。然后呢 ，Eric Lee 哈，就说：“哎，郭老板你好哈，这个礼拜天31号就是我跟啊，就是之前我有去证婚那一位啊，太太 Natasha 结婚一周年的纪念日，也是小弟的生日，一直很感谢老板去年特地老远来到这个为我们来当证婚人。虽然一年过去哈，身为一个新手丈夫，然而很多事情需要学习，有不少地方需要努力。希望在新的一年呢，一切顺利，发掘更多属于我们的小日子。过去一直觉得生日没什么特别咯，直到去年有了新的定义。谢谢老婆每一天的体贴和包容，爱你哦，也爱郭老板的我们。”好了，那就这边跟 Eric 跟 Natasha 恭喜你们度过一周年哈，那也祝你们也祝 Eric 生日快乐。然后呢 ，FM 说郭老板想听你对立院大学长哈柯建铭的看法，可以分享一下吗？哇，我对他的研究不多哎、欸，我要怎么讲他？我觉得人啊没有好坏啦哈。没有说只有好或只有坏的成分，一定是有好有坏嘛。我举个例子来讲、哦、我觉得他实务上来说，因为他毕竟在这个、立法院、哦、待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那所以我觉得的确他对政治操作呢是真的是、非常的娴熟。那我觉得在政治的场域里面，你是不能够没有这样的人的。我不管你们有多喜欢黄国昌，我觉得偶尔、哦、每个时代出来一两个黄国昌也不是坏事，但是如果立法院100多位立法委员每个都是黄国昌，我跟你讲，这个立法院铁定不能做事。我跟你说，你知道吗？有黄国昌就要有柯建铭，你懂我的意思吗？好，所以柯建铭就是像这样的一个人。但他有没有不好的地方呢？作为一个掌握了很长久权力的人，那我不会说他一定是都是好的。我举个例子来讲，在立法院很多人都知道一件事，就是柯建铭是一个老烟枪。然后呢，立法院或者说应该说台湾法律规定、哦、室内是不可以抽烟的，但全立法院只有一个人是例外，那就是柯建铭。他常常
你知道你会看到他，诶，在一个好像你怀疑说这地方可以抽烟的地方呢，他真的就抽给你看。你问我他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是因为他真的烟瘾太大吗？我可以跟你讲，黄国昌烟瘾也蛮大的，很多人烟瘾都很大。我认为柯建铭之所以做这件事情，不是因为他的烟瘾远超过其他人，而是因为他要告诉你，他要透过他抽烟这件事情告诉你他做得到，我就是可以，老子就是可以，怎么样？所以你说我也不会告诉你我百分之一百的欣赏这个人，因为这件事情也不是，喂，这件事情呢我也不觉得是应该做的。好，就这样啦。那 Amber 蔡说还可以敲碗听老板讲川普跟拜登吗？然后美国再住好想听，今天太晚了啦，领纲啦，好不好？我们再聊一下。其实我说真的，因为我觉得如果今天是跟台湾人聊川普跟拜登，因为毕竟大家知道的，在台湾的人知道的很有限，所以我是觉得我有机会可以给大家一些不同的观点。但是问题是呢，如果你是住在美国，我相信你可能感受到的比我还要深刻，所以我在你这边班门弄斧，我就会有一种，诶，我讲这个真的是有道理吗？我有点害羞啦。但今天是真的有点累了， 我只能简单的讲一下，就是说我觉得现在来看，两个人真的很难说谁会赢谁会输，因为两个人我觉得在目前一些民调上的一些差距看起来，我觉得都是在误差范围之内，就是谁赢我觉得都有那个机会。那事实上呢，在上一次的选举当中，川普啊，他其实得票数是比较高嘛，他只是是总得票数其实应该是比较高的，只是很可惜依照美国现行的这个选举制度，他不是看总投票数，那所以其实呢是因为选举制度的关系，所以那个拜登还是赢了，大概是这样啊。他这次卷土重来，那我觉得他是带着非常强大的影响力，所以很多人都觉得有很高的几率川普这一次 是会回来的。那但是也有一种说法，就是说美国大家都知道有所谓的标普500嘛，标普500指数啊，有一个说法是这样的，就是如果美国一到三月的标普500的指数是多少，但是如果该年选举年那一年最后的这个指数呢是成长的一个趋势的话，比一到三月的时候表现要好的话，那其实现任的总统就会连任啊。如果纯就这个标普500的数字来看，就是说大家因为对于今年美国经济成长的数字的预估，其实很有可能 S&P 就标普500，它是有可能 是一个成长的曲线。因为成长曲线代表什么？因为这个股票成长曲线就表示说什么啊，就是经济不错嘛，经济不错大家就会觉得那我干嘛换人。所以呢如果从 S&P500 大家预期它的表现来看的话，拜登连任的几率高那么一点点，高那么一点点。好啦，就这样啦，不多说废话啦，就这样聊到这里就好了。今天也很晚了，谢谢大家，都已经要12点了，跟大家说晚安吧。哦，今天真的是晚安。好了，晚安喽。